今天继续经典丧尸电影，来自于美国2013年上映的《开关》。故事开始于一个伸手不见五指的雨夜，男人从昏迷中醒来，不知道自己身在何处。天空中电闪雷鸣，空气中弥漫着一股恶臭。他从兜里掏出火机，借助微弱的火光，这才看清楚周围的环境，但映入眼帘的却是几具腐烂的尸体。乔纳当场就忍不住吐了出来，没想到自己竟然身处在一个满是尸体的深坑。就在他惊魂未定之时，突然看到上方出现一个人影，乔纳连忙大喊救命，可对方立马又消失不见。本以为他不打算救自己，却不料下一秒一根绳子就被丢了下来。乔纳正准备顺着绳索爬上去，一低头就在死人堆里发现了一把左轮手枪，他果断拿在手上用来防身。然而当他好不容易来到地面，却发现救他的人早已消失不见，无论他怎样呼喊都无人回应。他冒着大雨在树林里漫无目的的行走，没过多久就发现了一栋亮着灯光的屋子。他谨慎地推开房门，听到里面有人在谈话，似乎正在讨论该不该救自己。乔纳直接拿着手枪现身，双方顿时剑拔弩张。Drop your weapon. Drop your gun. Gonna blow your fucking head off. Drop your gun. I won't put it down. You put yours down. Whose house is this? You kill those people in the pit? Fuck you! You killed those people. 两人都不敢贸然放下枪，毕竟外面那么多尸体，谁也不知道对方是不是坏人。不过乔纳却在这伙人中看到了那个放给他绳索的女人。就在双方僵持不下之际，躺在地上的男人突然苏醒，他发出痛苦的惨叫，看起来非常难受，身体扭曲的样子和男人刚醒来时一模一样。在女人的帮助下，男人逐渐恢复冷静。可奇怪的是，屋子里包括乔纳在内的所有人竟然都不记得自己的名字，也都忘记了之前的所有事情。这里没有任何通讯设备，更无法和外界取得联系。原来他们几人也刚醒来不久，所以对于现在的情况也是一无所知。好在有人在屋里找到了几张身份证，让他们知道了自己的名字，但乔纳和短发女的信息依然无从得知。大家你一言我一言的讨论，只有短发女坐在那里一言不发，默默用中文在纸上写着什么。原来她是一个哑巴，对英文也一窍不通，大家看不懂中文，所以根本不知道哑女想要表达什么。不过看样子她应该知道一些事情，因为她是第一个醒来的，比这里的任何人都早。他们找到这间屋子时，哑女就已经在这里了，而且她似乎认识大家。卢克斯对乔纳非常不信任，因为他手持武器，还是唯一一个从尸体堆里醒来的。同样，乔纳也不信任任何人。当务之急是搞清楚现在的情况。于是在乔纳的建议下，他们开始对屋子展开搜查。厨房里存放了大量物资，已经远远超过了一个普通家庭的日常所需。冰箱上的日历引起了乔纳的注意，上面的日期被人用记号笔画满了叉号，唯有18号被重点圈了出来。乔纳叫来哑女询问日历是什么意思，哑女不停地点头，显然知道些什么，可她激动地比划了半天，乔纳都无法理解她想要表达的意思。不过有一点可以肯定，18号绝对是个重要的日子。随后众人在楼梯间还发现了大量枪支弹药，这么多武器用来干嘛？卢克斯借此又对着乔纳阴阳怪气，杀这么多人肯定需要很多武器。乔纳理都懒得理他，而迈克尔却发现自己能够凭借肌肉记忆熟练地使用枪械，这让大家对迈克尔的身份也产生了怀疑，至少他绝对不是一个普通人。乔纳不想继续没有任何意义的猜疑，何不马上去外面看看，说不定能找到一些线索。可卢克斯又跟他唱起了反调，表示等天亮以后再出去也不迟。就在两人争论不休时，突然发现哑女独自跑进了树林。为了搞清楚她想干嘛，乔纳、卢克斯以及莎拉也拿着武器立刻追了上去，剩下的人则留在屋里等待。可看着眼前熟悉的道路，乔纳的脑海中突然涌现出一些零碎的记忆。他拖着一具尸体从这里经过，这让乔纳也陷入自我怀疑，难道自己真的是杀人凶手？而卢克斯却隐约闻到一股尸体腐烂的味道。几人定睛一看，眼前的一幕恐怖至极，树上竟然绑着一具尸体，并且还不止一具，到底是哪个变态干的？三人朝着哑女离开的方向继续探索，很快就看到一间小木屋，小心地拉开木门一看，发现哑女就在屋里，她正在喂食一个被绳子绑着的女人。女人的精神状态很不对劲，当看到乔纳的存在后，立刻就变得极度疯狂起来，扑上去仿佛要将乔纳撕碎。乔纳一脸懵逼，只好让疯女人冷静一下。接着他们就在头顶发现了一个摄像头，看来是有人在监控木屋里的女人，或许找到那个监控室就能了解一些真相，而这附近就只有他们待过的那一栋建筑。于是几人又马上返回屋子。就在乔纳拿着钥匙在屋里找监控室时，无意中发现内森和自己都会拉丁语，内森也感觉乔纳非常亲切，这是在其他人的身上感受不到的，因此他猜测两人在失忆之前的关系一定很不错。乔纳准备打开眼前的房门，看看是不是监控室，可内森却建议乔纳先别急着打开，万一真的有敌人，这样做就相当于打草惊蛇，毕竟现在都这么晚了，应该休息一下保存体力，一切等天亮以后再说。很快到了第二天，一行人准备按照计划出门展开调查，迈克尔和哑女继续留在屋里守家，剩下4人进入树林。没走多久就发现一件奇怪的事，有人用铁丝网将房屋四周团团围住，而在距离铁丝网几米处的大树上同样绑着一具腐烂的尸体。
这看起来不像是某个变态杀人魔的取乐，更像是一种威慑，仿佛害怕什么东西闯进来。几人抱着疑问继续往外围进发，却不知道房屋这边也出现了状况。两人突然听到树林里传来动静，迈克尔嘱咐哑女不要乱跑，决定独自过去查看情况。他胆战心惊地顺着声音传来的方向走过去，来到一片开阔地，远远的就看到一个被困在铁丝网上的男人在呼喊救命。看到这个男人骨瘦如柴，浑身是伤，一副楚楚可怜的模样，迈克尔没有多想，便上前救人。万万没想到，就在他帮助男人脱困时，对方突然面露凶光，用铁丝网死死缠住了迈克尔的脖子。毫无防备的迈克尔想要反抗已经晚了。与此同时，这边的几人意外在路边上发现了2辆用树枝盖住的汽车。值得高兴的是，2辆汽车都还能使用，剩余的汽油足够他们前往更远的地方调查。但卢克斯却在车上发现一张照片，是他们几人的合照，唯独没有乔纳的身影，这让卢克斯更加确信他们跟乔纳不是一路人。 I could be the one taking the photo. 这个理由似乎也很合理，可就在他们准备开着车子继续往前探索时，却看到哑女急匆匆地找了过来。原来是她发现了铁丝网上的分子，以及倒在地上已经奄奄一息的迈克尔。众人刚把迈克尔解救出来，他就因为失血过多彻底停止了呼吸。看着迈克尔的尸体，哑女表现得非常伤心，显然迈克尔对她非常重要。而铁丝网上的分子突然疯狂地吼叫，气得乔纳直接开枪将其击毙。他的脑海中也再次浮现出搬运尸体的画面，心中顿时涌起一股不好的预感。一想到明天就是18号，还不知道会发生什么恐怖的事，乔纳更是心神不宁，不敢有丝毫懈怠。他赶紧带着莎拉开着车子继续去寻找线索。两人来到一栋废弃建筑，又看到了让人不安的数字。可经过一番寻找，他们并没有发现什么有价值的线索。不过在莎拉照镜子时，却看到一个人影一闪而过。两人赶紧追上去，透过一道被铁链锁住的钢门，他们发现里面有一个小男孩。没想到小男孩竟然认识乔纳。Go away, Jonah! They're coming tomorrow! 乔纳顿时喜出望外，想要继续与对方交流，看看能不能问出一些有用的东西。可迎接他的却是一只不断狂吠的恶犬。小男孩的口中不断重复着一句话，让他赶紧离开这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乔纳快被逼疯了，焦急的想要强行撬开门锁问个清楚，可尝试了几次都没能成功。莎拉劝他保持冷静，不要吓到里面的孩子。乔纳逐渐冷静了下来，莎拉情不自禁地抚摸乔纳的脸庞，两人深情对望，看来之前的关系就非同一般。而在房屋这边，伴随着一阵阵头痛欲裂，卢克斯的记忆也开始浮现。隐约中他看到哑女出现在自己的记忆中，显然两人也是老熟人了。不仅如此，内森的记忆也开始慢慢恢复，总感觉自己认识关在小木屋里面的女人。他让哑女带他去小木屋，看看能不能想起更多的事情。可当两人来到目的地，却发现里面空空如也，疯女人已经逃走了。然而内森却想到附近还有一个地方，于是他让哑女先回去，他要独自过去看看。沿着熟悉的林中小路往前摸索，内森果然找到更多的小木屋，木屋周围横七竖八的全是尸体。突然脚底传来玻璃碎裂的声音，抬起来一看，竟是一副眼镜。内森下意识地将眼镜戴上，发现度数刚好合适，显然这副眼镜就是他的。随后他推开一间房门，只见木屋内部像是一间隔离房，但关在里面的人已经逃了出来，而那个逃走的疯女人就在另一间屋里，怀中还抱着她死去的女儿。内森总算想起她的名字叫海伦。 About your daughter. I wanted to help you. 不成想话音刚落，疯女人突然嘶吼着朝他扑来，吓得内森赶紧把门关上。可刚缓一口气，就发现外面出现了更多的分子，恐怖的样子如同行尸走肉一般。此时房屋这边的卢克斯也凭借零散的记忆开始在房屋附近寻找线索。他无意中发现一个地窖，里面似乎是一个实验室，摆放了很多实验器具，还有一些人体大脑组织。卢克斯发现一台笔记本，打开一看，正是那些小木屋的监控画面，看来这里也是监控室。接着他又找到一台录像机，乔纳出现在了录像里，他似乎正在进行某种实验，而实验对象正是哑女和卢克斯。乔纳在录像中表示，实验的后遗症就是陷入假死状态和短暂性失忆，但至于他实验的目的以及之后发生了什么，录像机并没有完整的记录下来。不过这也让卢克斯坚信，乔纳这家伙并非善类。另一边，乔纳和莎拉在闯入废弃建筑无果后，只能选择先返回屋子。可途中一棵大树轰然倒下，刚好拦住了他们的去路。两人立即下车查看，却看到不远处有几名伐木工正在看树。乔纳准备过去打个招呼，但莎拉总有一股不祥的预感。 Excuse me. No, shh. Let's go. Okay, maybe you were right. Shit. 这些人跟那个疯女人一样，纷纷扛着斧头朝乔纳两人扑了过来。两人见状赶紧转身开溜，可钻进车子正准备启动汽车，却发现那群疯子突然停下了脚步。乔纳抬头一看，发现又是2具挂在树上的尸体。看来他们猜测的没错，这些尸体就是一种威慑，好似稻田里的稻草人，只不过威慑的对象是这些疯子。两人没有过多停留，赶紧返回住处。
结果刚一下车，就看到卢克斯拿着喷子怒气冲冲地走过来。他询问乔娜到底对大家做了什么。此刻的乔娜依旧一脸懵逼。在看到录像里的内容后，莎拉也开始怀疑乔娜是杀人凶手。他们每个人的手臂上都有一道伤疤，正是实验室留下的证据。事实摆在眼前，乔娜也是有口难辩。卢克斯也不打算给他任何解释的机会，直接上去一枪托就将他打晕了。他将乔娜拖到石坑旁，认为里面的受害者都是他的小白鼠。卢克斯要让乔娜跳下去自生自灭，面对威胁，乔娜只好认怂，乖乖跳进了深坑，再次回到了恶臭扑鼻的石坑。此刻的乔娜接近崩溃，看着密密麻麻的尸体和一具尸体后背熟悉的纹身，模糊的记忆再次闪过，自己到底是谁？明天又会发生什么？而回到住处的卢克斯，精神状态也变得很不对劲，癫狂的样子就像那些疯子，竟然想对哑女图谋不轨，脸部更是冒起了恐怖的青筋。幸好莎拉及时出现，开枪吓跑了卢克斯。等莎拉走到窗边一看，发现卢克斯已经跑向了车子，而被救下的哑女第一时间就来到石坑，再次将乔娜拉了上来。从哑女的举动不难看出，乔娜并非十恶不赦之人，否则她也不会选择救人。由于时间紧迫，脱困后的乔娜决定再次返回那个废弃建筑，必须要搞清楚事情的真相，还自己一个清白。可当她来到目的地，却发现肛门已经被打开，男孩早已消失不见。桌子上是男孩一家人的合照，地上熟悉的黄色箱子，让他的脑海中再次闪过一些画面。 Please be careful with this. This is our last chance. 接着乔娜又发现一张地图，这让他再次回想起了一段记忆。 You have to follow the main road. He'll meet you there. 根据记忆大概画出地图路线后，乔娜继续对废弃建筑进行探索，不料却在里面遇见了两个分子。还没等乔娜做出反应，对方就张牙舞爪地扑了过来，乔娜只好开枪将他们击毙。随后乔娜开着车子，打算根据地图路线前往调查。她一路开到晚上，却在途中再次遇见了男孩一家人。他们正在路边一辆发生车祸的车子里搜寻物资。乔娜本想接近，却被男孩的奶奶用枪阻止。她怒斥乔娜抓走了她的女儿，还给她注射了不知名药剂。乔娜走近一看，才发现女孩的妈妈也发疯了，不给她任何谈话的机会。这家人便开着车子离开了。他们走后不久，乔娜就在路边发现了熟悉的黄色箱子，打开一看，里面装着很多药剂。箱子是从路边的车子上掉下来的，显然就是记忆中的那辆车子，只不过驾驶员因为车祸已经身亡。车上还有乔娜和莎拉的合照，两人的关系非常亲密。乔娜又恢复了更多的记忆，真相已经逐渐接近。可这时她却看到卢克斯开着车子冲了过来，惊险躲过车子的撞击后，乔娜连忙起身告诉卢克斯她生病了，自己只是想帮助他。原来乔娜是名医生，而箱子里东西显然就是她研制的疫苗。不久前，这片区域爆发了一种类似狂犬病的恐怖病毒，被感染的人都变成了无法自控的疯子。为了研制出治疗病毒的疫苗，乔娜和他的团队主动留在感染区进行实验，其中就包括他的弟弟内森以及妻子莎拉。而18号正是军方给他的最后期限，时间一到，他们就会彻底清除这片区域。小木屋里的疯女人和她的女儿卢克斯以及废弃建筑男孩的妈妈都是乔娜的实验对象，而石坑中的尸体都是死亡的感染者。其实疫苗已经研制了出来，副作用就是假死和短暂性的失忆，只不过还没来得及送出去，驾驶员就被感染者袭击发生了意外。同时因为内森这小子疏忽大意，忘记锁门，导致感染者跑了出来。乔娜第一个被袭击，袭击她的正是那个后背有纹身的女人，她只能被迫将其反杀，然后拖着尸体前往深坑。没想到途中通过对讲机又收到了来自弟弟内森的噩耗，更多的感染者跑了出来，隔离区彻底失控了，他们正在遭受袭击。乔娜嘱咐弟弟赶紧回屋躲避，同时给大家注射疫苗。不料话音刚落，一名感染者就突然杀到，一口就咬在了乔娜的手臂上。慌乱之下，乔娜和那具女尸一起掉进了深坑，还好她随身携带着疫苗，于是连忙给自己注射，就这样陷入了假死状态。回想起一切的乔娜准备给卢克斯再次注射疫苗，结果卢克斯突然发狂，直接将乔娜死死按在地上，眼看就要被对方活活掐死。没办法，乔娜只好捡起一旁的石头，对着卢克斯狠狠砸去。这一下让对方恢复了意识，但也让他彻底失去了生命。来不及伤心的乔娜此刻必须赶紧返回木屋，将所有事情都告诉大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木屋里的莎拉和内森也恢复了更多的记忆，但同时一大批感染者来袭，对木屋展开了疯狂的袭击。不知是何原因，人肉稻草人没有起到作用，两人只能奋力抵抗感染者。哑女躲在一旁瑟瑟发抖，但这里被攻破只是时间问题。更糟糕的是，在赶往房屋的途中，乔娜的汽车还没油了，她只能选择跑步前进。可天色渐渐明亮起来，说明军方马上就会展开无差别清除。不多时，躲在屋里的两人就听到外面传来密集的枪声，袭击他们的感染者纷纷倒地，显然是军方的人如期而至。可没有完全恢复记忆的内森天真的以为军队是来救他们的，于是毫不犹豫的就出门求救，结果显而易见，直接被士兵乱枪打死。赶来的乔娜亲眼目睹弟弟被击毙，冒险跟出来的莎拉也看到了这一幕，两人终于会合，却不敢上前查看，
只能相拥在一起，互相安慰。此地不宜久留，乔娜带着莎拉赶紧离开，独自一人的哑女也侥幸躲过一劫。逃命的莎拉还在担心哑女的安危，却没想到跑出去没几步，自己就遭到了一名感染者的袭击。袭击她的正是那个失去女儿的疯女人。情急之下，乔娜开枪打死了疯女人，但枪声也引来了士兵，他们必须找个地方躲起来，而那个尸坑显然就是绝佳的藏身地。于是乔纳只能带着妻子再次回到尸坑。为了以防万一，乔纳分别给自己和妻子都注射了疫苗，从而进入假死状态躲避搜查。在即将陷入昏迷之前，莎拉从身上拿出一张纸条，告诉乔纳千万不要忘记自己。此刻的乔纳怎么都不会想到，这句话竟是妻子的临终遗言。很快两人都陷入了假死状态。没过多久，几名士兵出现在上方，他们并没有发现任何异常，只是将几具尸体丢下后就离开了。几个小时以后，乔纳再次从尸坑中醒来，他脑海中一片空白，显然再一次失忆了，不知道旁边的女人就是自己的妻子，也没有发现妻子留下的纸条。而疯女人的那一刀让莎拉失血过多，她再也不可能醒来了。跟电影刚开始一样，又是哑女丢下一根绳子救下了乔纳。看到这里，有人就要问了，哑女在剧中到底扮演着什么样的角色？不可能只是为了救男主吧？其实这也是莎拉想告诉乔纳的。虽然乔纳凭借记忆碎片摸清楚了事情的来龙去脉，但却忽略了哑女这个重要的存在。恰好莎拉回想起了这一点，于是在抵抗感染者的时候，抽空将重要信息写在了纸条上。原来哑女才是整部剧中关键中的关键，因为她的身体里存在着抗体，乔纳就是利用她的血液提取的疫苗。所有人中就只有她没有失忆，只不过因为语言不通，没能把信息传递给大家，才导致一系列悲剧的发生。要是他们之中有人学过中文，又或者哑女懂一点英文，剧情一开始就已经结束。电影最后，乔纳和哑女来到一个更大的尸坑旁，里面密密麻麻的尸体堆积如山。此刻的乔纳又陷入了懵逼状态，看来又是一段慢慢恢复记忆、寻找真相的轮回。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粉丝们的观看，我们下期不见不散。